Hello， 我是阿怪，今天要介绍下班回到三国。下班回到三国是一款动作的三国手机游戏，玩家将扮演一名现代男子，就在游玩电玩的时候突然被传送到三国的世界当中。游戏是横向的策略类型，有点像是三国群英传那样，安排武将上阵之后，武将们就会自动攻击，玩家可以使用武将的专属技能，也可以使用我们之前先准备好的辅助道具，另外也会有天赋可以安排，就能够学习不同的被动技能，也可以利用装备上的谋略在战场上大杀四方。在小兵的部分也是可以培养的，可以针对他们的攻击、防御、血量去做强化。除此之外，游戏有多种玩法，另外一种玩法就是故事类型，这种类型就比较像是塔防，因为一开始我们会先在阵营当中需要安排人员上阵之外，还需要收集物资，在有限的时间内收集好材料就可以生产小兵，再配合我方武将就可以轻松的击败对手。当我们击败对手武将，就有机会可以收服他们，透过招募还有劝降的方式，就能让他与我们并肩作战。后期还有多元的副本，像是点将台就可以收集武将的碎片，整体游玩的体验还算蛮不错的。目前游戏已经上市了，那我们看一下游戏的画面吧。Hello， 我们要开始。我们今天玩这款游戏叫做《下班回到三国》。对，算是一个比较小品游戏啊，但是其实它的玩法有点像《三国群英传》吗？《三国群英传》那种横向类型的游戏，那玩法其实蛮多元的，然后也蛮有趣的。然后后来还决定把它剪起来介绍给你们知道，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来试玩吧。先来看一下它的，我们一开始可以先装备一下我们的主角这个武将。就是关心，然后还可以穿一下他的武器，他应该是直接让我们一剑嘛 ，OK， 然后我们就征战。他这个征战剧情的话是针对魔族，也就是说魔族入侵，然后我们要来救援，大概这个概念啦，所以我们才会穿越到这个三国时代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那个游戏的玩法就是这样横向的类型，然后我们可以放技能。其实因为《三国群英传》啊，我玩了很多啦，包含说近期也有可能好像什么《世纪群英传》哦，我觉得蛮好玩的，这个类型蛮好玩的，个人是蛮喜欢，而且又是三国游戏，三国就可能比较有兴趣啊，三国武侠啦，我们这个年纪的人。好，我们现在装备一下这个道具，然后右边还有谋略，前面都做一些教学啦，我们就先直接赶快开打。然后我们现在就可以用这个谋略，然后用我们的武将，然后就有了。然后再放一下我们的技能，刚刚那个是道具，不是谋略，说错了。其实后面就会很多人呐、啊，后面我们就会得到很多角色。我们看一下现在这是什么兵种设定，那正常的话我们就是一定要先强化攻击嘛。点数不够了，好，点数不够就算了，继续。他这边有一个魔戒第三章，因为他除了魔戒之外，他还有一个其他的玩法，我记得就很像塔防那样子。好，我们先准备，好，放。放一次只要还要两分多钟啊，不是还要60秒，还20秒，所以如果有五个武将的话就比较快。然后我们得到了什么签到、兑换码、邮件，所以应该是可以领一些东西的啦。好，领取邮件，邮件好像是一个角色，还有一个七日好礼跟一个签到啊，前面可不可以补签？不够啊！可是为什么是那个日期怪怪的？没关系，好，那我们就继续吧。我看一下哦，现在是第四章，这有什么东东？我们先来开吧，我们来得赵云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得到赵云了，然后再开一个关云亭，所以马上就有两个角色了。那还要在这边，然后把三个都放上去。
对方有几个啊？好像也是三个哎、欸。我们用那个谁的看看好了，赵云的技能。哦，这个是赵云的技能，放一个赵云的技能就够了。声音关小一点，那感觉声音刚刚有点大声。放赵的时候有点大声。开启谋略，其实谋略的话比较像天赋啦。我看一下，黄雷、幻术，还有什么可以学？八门金锁啊，不行。还有七什么灯啊，七星灯。我觉得我们可以先这样子，因为接下来我想学八门金锁，感觉是比较强，但是他说要十级。这个什么东东？哎、欸，这有一些免费东西可以领哎、欸。我们要过完这个第五章，等一下开的那个副本，我觉得蛮好玩的。我们目前都是工兵吗？关银平，好，这是关银平的大招，跟关羽有得像哦。算了，先不要。这感觉是一个小 boss 哎、欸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启了这个周郡嘛。其实周郡就是我刚才讲的，就很像塔防类型玩法的游戏。最有趣的就是等一下我们如果击败对手啊，是可以收服对手的武将，然后我们人物就越来越多。先点选兵营，配置一下这次要出战的角色，然后采集。你知道点选资源之后，他就一直采一直采，达到之后我们就可以点另外一个。因为它有一些小兵的部分啊，它是要有资源才可以生产的。大家可以点看，它这里有没有？我觉得这个是蛮好玩的。敌方已经在派了，有没有？所以它就是要有资源，所以有点概念蛮有趣的。然后我们这时候就是可以招募或者是劝降，如果没有成功就只能释放了。所以通常啊，会建议就是花钱，因为花钱就是一定会收到。而且在后期很需要角色，很需要这些武将。来，我们看第二关，再打一次。先要200个矿石跟200个木头，打到之后就赶快换矿石。他右边有时间呐，好，我们这边赶快配置武将出去，趁在配的时候他就已经还在打。继续继续，这到后期会比较需要人啊，那赶快这样配，小兵就一直出。可是你最后如果武将强的话，其实也无所谓了，你懂我意思啊？武将强也无所谓了，马腾啊。这也蛮有趣的，装备，等下会开启装备了，招募啦。我们现在已经凑满五个人了，我们看一下、喔、现在还有什么东西还没开启。那其实它要开启的话，最主要还是那个打魔王关呐、啊，这个魔界这关卡才是最主要要开启关卡的部分。我们可以了，然后这边你看有一个采集矿石，到时候开启的话学这个。就会学更快，但先不要。那目前的话，我们先去打这个魔王关。等一下，白满，后面就长超丑了。
小兵等一下也可以训练一下。哦，找到一个巡将功能开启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现在免费买一个是不是？曹操只有3%、啊。哦，机缘不够。我们这边都没有，不够啊，没得换啊。跟他打个好感度之后，是不是就可以增加机缘啊？虽然很快，他把那个这个资源弄得很少就对了。好吧，那就继续吧。我们看我们行囊里面有什么东东。这种委任状还不太懂，不过我们就先玩，先把我们这个魔戒吗？因为魔戒它等于是说你过关你才会开启后面的东西。来，关云长，假关羽的，赵云的技能蛮强的。给一个鼓励，购买行囊用来助作助战哦。我来看一下这什么意思。他是不是要那个类似游戏币呀？我的游戏币好像很少。没关系，我们就继续征战一下吧。我觉得这光这两个就够玩嘞，因为等一下还有很多副本要开启耶。落日剑，我们是要去穿一下点将台。点将台有点特别啦，他是玩那个叫什么打碎片啊，对啊，不是点将台啊，副本啊，打碎片。然后我们就可以去，我看吕布哎，吕布华雄李典，哦，这样有机会打多少碎片啊？4个而已，那这样很难了，但不错啦，就是如果你要一直收集碎片，你每天打2次，这样子很快。哦，有一个谋略了。等下，我先要先去把我们的武将培养一下吧。我们看一下那个武将在哪里啊？是这个，应该这里啦。武技，其他人是不是还没穿装啊？先一件穿装啊，赵云的枪兵也给他升级一下，好，继续征战啦。其实是蛮好玩的哦。谋略。我三炸技能直接放出来就直接胜利了，武将升级啊，来看一下怎么升，升赵云好了啦。要把墙都升起来啊，
等一下，先领一下东西，然后这个先到十级好不好？然后我们再去玩征战。打造谋略，看一下公文榜，就是一些副本啊。其实啊，我后来有发现，在这边啊，这个签到啊，你是可以补领前面，对，按补签之后花钱，就可以把前面都补起来了。这是他们很奇怪的地方啊。我会这样讲，是因为应该是开服有好几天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去把我们的这个行囊，哎，怎么没有那个行囊？宝物吗？人物碎片给它弄起来了。欸，不是在这，好吧。乐境，训练两个单位，二十个木头。训练两个单位啊，有了两个单位了，第二回合吗？敌将出来了，哎，我没有带弓吗？哦，这个打起来比较久哎，而且很有策略性的感觉。哦，他有技能了，招募了。